好来，乡亲啊，继续来看苗栗湾里的彩花稻田，以“妈咪我爱你”为主题，迎接着母亲节。11年前，伫遮求婚的迄对翁仔某，今年是带着2个囡仔做伙来庆祝母亲节。 你愿意嫁给我吗？一对男女朋友在1年前伫咧彩绘稻仔头前下一世人的约定。11年前的今天，也在这边跟我老婆求婚。那11年后重游旧地啊，抱着我的蛮腰，我爱你。谢谢我的老婆颜如，谢谢你，谢谢。 杨太太今麦已经是2个囡仔的妈妈，顶前是现场唱歌感谢太太辛苦。今年中部欠水，加在有当地井水含泉水，和稻仔田彩绘活动会当继续举办。今年的缺水对我们的影响很大，几乎呢80%以上都是休耕。那我们这一块稻田彩绘可以耕种的原因，是因为我们的上游那边。 有一个泉水，刚好我们也是来庆祝母亲节，看到那个妈妈抱着婴儿，就如同我们当初当了妈妈也是抱着婴儿的那样的一个心情。现场的民众拢感觉风景真水。今年湾里的稻仔田彩绘用母亲节做主题，5花10色的黄仔，嘛，互妈妈看甲心花开。